市政署公民教育资源中心致力为学校、团体提供体验式学习环境，用游戏、戏剧、比赛倡导互相尊重、乐于助人的良好行为。市民日常亦可利用中心的阅览室、多媒体装置与亲子活动于学习。中心逢星期二之日上午10点至下午6点开放。报名及查询请致电28471371或浏览公民教育资讯网。